真是急性子你。又见面了，也行吧，是有什么想问我的？哦，他写的信芭芭拉已经拿给我看过了，他还在牵挂他父亲西蒙，所有成员平安无事那句差点就要沾上泪痕了。嗯，你问我吗？法尔加，你认为我应该把他当作父亲来看待，对吧？但我没法像别人家的女儿那样担心他。如果他拿不出足够的勇气和实力，就不配带领那么多人。这样的人，不需要我们太过操心。又见面了，也行吧，是有什么想问我的？这么说，他最后想清楚了？听上去离独立还有些距离，不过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活法，挺好的，也算你们的努力没有白费。又见面了，也行吧，是有什么想问我的？这么说，他最后想。听上去离独立还有些距离，挺好的，也又见面了，也行吧，是有什么想问我的？原本以为熬到节日总算可以在酒馆里泡一整天，结果哪边的工作都比平时更忙，就算溜到这种地方也不能放松，谁知道维多利亚和塔利亚会不会突然抓我去尝试。这节日还是早点过去吧。又见面了。嗯，不过别和其他人提起我在这里，我暂时还不想换地方。还是这样悠闲的日子更适合我呀。好呀，小可爱。哎呀，可惜手边没有茶水招待你。知道大团长专门给我写了留言的时候，我也挺意外的。没想到他在外奔波那么久，心里还一直念着雷泽。明明他对琴就很严格呢，佳酿节的大小事务都留给了琴去伤脑筋，连句慰劳的话都没有。等他回来，我可得好好为琴出口气呀。还是这样悠闲的日子更适合我呀。好呀，小可爱。哎呀，可惜手边没有茶水招待你。说起来，雷泽这个名字我一直以为是大团长为他取的，原来是他亲生父母早就想好的呀。嗯，没错，雷泽和我说了，他听到了父母的声音，像蹭到了被太阳照着的石头一样，又暖又重。在他心中，他们一定是亲切而又厉害的人吧。
是这样悠闲的日子更适合我呀。好呀，小可爱。本来想犒赏自己，只是小酌一杯的。但嘉酿节献功的葡萄酒风味确实独特，等我回过神来的时候，发现自己都已经有些醉意了。小可爱，不要学我哦。还是这样悠闲的日子更适合我呀。好呀，小可爱。哎呀，但嘉酿节献功的葡萄，等我回过神来的时候，还是这样悠闲的日子更适合我呀。累了就歇一会儿吧，看你总是那么忙碌，还挺心疼的。轻的，舒服，好。信，送来消息。想，我想他，卢皮卡也想他。我已经大了，想听他说，人类的爸爸妈妈。风，轻轻的。舒服，好。信，送来消息，想谢谢他。我想他，我已经大了，想听他说。风，轻轻的，舒服，好。信，送来消息。我想他，卢皮卡也想他。我已经大了，想听他说，人类的爸爸妈妈。风，轻轻的，舒服，好。我听到了他们的声音。人类的爸爸妈妈是冒险家。师父说，恐怕没活下来。我有一个木箱，里面是朋友送的宝物，是我最珍贵的东西。人类爸爸妈妈的盒子里都是我。轻轻的，舒服，好。很久以前，我以为我一个人只有卢皮卡，现在好多人，大家都帮我，我也帮大家。人也可以，狼也可以，我是城里和城外的桥。
轻的，舒服。嗯，你也，吹风。好，是来看我的摊位吗？有很多近期研发品哦。你说就好。你问这个啊？我提前把生物炼金产品的营养成分表和价格都写在纸上了，但顾客们还是喜欢直接问，于是我就只能照着读。摆摊这种事对我来说很有挑战性，是不是该请诺埃尔来负责接待的部分呢？算了，他应该也挺忙的吧。你好，是来看我的摊位吗？有很多近期研发品哦。你说就好。这里有九式冰雾花速效冷冻版，八式甜甜花改二一号香气特化版，还有五十日落果改六三号四倍甜度版，都是我的得意作品。既然是你，我就不用照着读说明了吧。你好，是来看我的摊位吗？有很多近期研发品哦。你说就好。不好意思，那个时候逃走了。我觉得无论是你还是诺埃尔都会表达得比我更好。你们后来还顺利吗？五式日落果改六三号四倍甜度版和其他材料在混合过程中没出问题吧？还有那个雷泽他。哇，太好了。那可以麻烦你帮我一个忙吗？我想把这次千峰佳酿的配方完整的记录下来，哪怕在很久很久以后，未来的我们也能再次还原出今天的味道。你好，是来看我的摊位吗？有很多近期研发品哦。哪里哪里，没关系的。佳酿节氛围如何？还喜欢吗？有什么想知道的事？我能理解远离亲人的苦闷，固然不幸，但也未尝不是一种成长。想要成为独当一面的男人，或许就要学着面对这些。有同伴帮助，想必会过渡得更顺利。佳酿节氛围如何？还喜欢吗？有什么想知道的事？季风的陈酿里似乎有父亲从前说过的话，如果他见到我现在的样子，又不知会怎么想了。总不会还抱有过去那种观点吧？是吗？佳酿节氛围如何？还喜欢吗？有什么想知道的事？
对于蒙德人来说，酿造是沉淀情感的过程，也是铭记历史的方式。如今战争远去，生活安宁了许多，我们才能酿出品质更为上乘的美酒。就算不亲身汇入欢庆的人群，我也为此感到满足。说起来，假日果酿你尝过了吗？如果有什么改进建议，我很乐意听。假酿节氛围如何？还喜欢吗？有空再聊。这雨天里，冰冻的力量会更强吧？有趣。真是急性子啊你。想不到你会来到这里啊，莫非你是顺着风中的酒香一路找过来的？好呀，真想多听听你的声音。祝福？哦，你说那个？偷偷告诉你，还好大家举杯的时候没有把心愿说出口，否则我就要下不来台了。因为风神巴巴托斯的本事很有限嘛，为了吹起来自遥远过去的风，我可是做了一个很长很长的深呼吸，差点缓不过这口气呢。想不到你会来到这里啊，莫非你是顺着风中的酒香一路找过来的？好呀，真想多听听你的声音。那个孩子成长得那么快，我也很欣慰。用这种口气说话，一下子变得像极了老爷爷呢。这次还要多亏有你们这些好朋友一路支持着他，善良温柔，也不乏浪漫和自由。不愧是喝着果酒壶的水长大的蒙德人。至于你嘛，放心，你是我见过最温柔的人了。想不到你会来到这里啊，莫非你是顺着风中的酒香一路找过来的？好呀，真想多听听你的声音。趁着那么好的节日，我早就喝到喝不下了。可没想到归风日那天，大家又把压箱底的好酒翻出来。闻着都让人陶醉，只好再冲一冲，再冲一冲。不瞒你说，最后我还偷偷藏了两瓶哦。想不到你会来到这里啊，莫非你是顺着风中的酒香一路找过来的？去吧，我的朋友，这里发生的诗篇，风会一一记下。